因为美国总统川普上任了后，嘛一直签行政命令，伊伫七十有签署行政命令，这是讲第3月初4开始，所有即个美国嘅钢铁、阿鲁米制品，拢要扣25%的关税。那上主要的进口来源是加拿大、巴西、墨西哥，其中加拿大去年就占进口额的一半以上，影响是上大的。针对美国的这一项措施，加拿大生产商协会有呼吁因的政府一定要反击。Do you understand what that means? It's a big deal. It's a big deal. This is the beginning of making America rich again. 川普车在伫北京办公室签署对所有的钢甲阿鲁米进口聘扣25%关税的行政命令。3月初4正式实施了后，所有进口的钢甲阿鲁米拢会变贵。川普讲安尼会当提悬国内生产量，另外消费者敢会爱为高关税付销的问题。川普讲将基本颠倒会更较俗。美国钢甲阿鲁米进口的前3大主要来源，分别是加拿大、巴西、墨西哥，其中加拿大去年就占进口额的50%以上，受到的冲击也上大。以加拿大去年出口美国159亿美金钢铝制品为例，加拿大可能会封扣40亿以上的钢铝税。创新科学甲工业部长尚平辉伫 X 发文表示，这完全无合理，会全力支持加拿大的工业甲劳工。伊也当咧甲国际合作谈判进行协商。加拿大钢铁生产商协会讲，这是无公平贸易，呼吁当局爱互因严厉反击。I really am upset to be in a situation where I have to call for heavy retaliatory measures, fast retaliatory measures, and impactful measures against our largest trading partner. 2018年，川普第一任期时，对所有进口钢铁扣25%关税，铝关税是10%。也不过，澳洲、加拿大甲墨西哥等国家经过谈判后合面，澳洲总理艾班尼斯10日伫甲川普通电话了后，宣布澳洲钢甲阿鲁米会合面。川普事后也证实这个消息，理由是因买真侪回零机。川普的加税新政引起大件商品市场的动荡，金融市场无确定性升悬，推升避险买盘。国际黄金计数各改写历史新高，每盎司徛上2906块9.3美金，有希望挑战3000块美金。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。